佩洛西你个老王八，看见没有？这都是为你准备的啊！这是在福建龙觉东服务区，我们中国人民解放军拉着大炮，看得我是热血沸腾的。这帮军人也真的很辛苦啊，在这大乡里边应该非常的闷热。佩洛西这个老王八，这么大岁数了，不搁家陪老头，天天跟他妈搅屎棍似的，这是脚下，那是脚下。胡锡进那段话挺霸气啊！美军若敢护航佩洛西访台，就是侵略，阻拦不成，即可击落。对，就得这么干。身为一名普通的卡车司机，虽然没文化，没当过兵，但如果真打起来，捐钱、出车，尽自己一份力，必须给他干趴下。我听从祖国的召唤，我们听从祖国的